这个是我本科的毕业论文题目，然后本来今天张老师来说做 PPT 是一部分给非常专业的学生讲，所以前头放了一部分比较科普的，我们待会儿就跳过就好，就是我们这几个。然后主要内容是有以下3点。我的主要工作是在第3部分，就探索一下这神经网络作为大型数据模拟数据库的一个价值。背景就是比较科普的内容，就暗物质的提出，然后还有各个独立的观测支持，还有一些基于冷暗物质的模拟，以及热起源，还有 WINS， 还有因为一些实验现象，觉得不应该仅仅只由冷暗物质构成这个宇宙，还有一些人提出非热起源的暗物质。接下来就是暗物质粒子的那个候选者，就是在标准模型里面很难找到比较符合的，所以很多人做了一个尝试，就拓展了标准模型，包括目前这些可能的暗物质候选者，横坐标是它们的质量，纵坐标是它们的湮灭截面。其中这3个是标准模型里面所有的例子，其他的都是非标准模型，比方说超对称模型里面提出的。然后目前探测方式就有3种，就不详细展开。3种的一些原理，就比方说职业探测就是用这个暗物质和我们已有的物质来进行一个反冲。间接探测就是探测2个暗物质湮灭产生的光子，或者说相应的一些其他可探测的粒子。对撞机就是用已有的标准模型粒子来撞，看能不能撞出那个暗物质粒子。接下来就是这个暗物质研究当中所需要数值模拟这一个手段，就一般来说会把物理学家分成，假如分的话分2大类，一个是做理论的，一个是做实验。那么现在可能还会多出第3类，就是做数值模拟的，或者说做理论的很大一部分需要掌握这个做数值模拟的一个能力，因为用这个理论来进行数值模拟的模拟，预测出一个相应的现象，再和实验观测进行对比。比方说我们目前暗物质的数值模拟就有这个很简单的一个暗物质遗迹丰度，再比如宇宙微波背景辐射，待会儿这就是我们的重点要讲的。还有这个大型的恩体模拟，这个所需要的计算量就很大，就一般的计算机没有办法去完成这样的一个工作。然后所以呢，就像刚刚提出的那个恩体模拟这种大型的数值模拟，一般的我们的 PC 电脑或者说稍好点的台式机都没有办法完成这样子的计算量。那么就想说提出这个以神经网络作为大型模拟的数据库，这个意义呢，含义解释一下，就是这个比方说大型模拟，我们可以交给超级计算机来去处理，然后他们用比较短的时间内完成了这个数值模拟的计算，而我们就相应的有了这个计算后的结果，用这些结果数据用来训练神经网络。那训练好这个神经网络，就会得到相应的权值和阈值，这个时候就可以把这个训练好神经网络可以共享给所有人。那么任何人只要拿到这个权值和阈值，在他们的笔记本电脑上面来构建一个神经网络，就可以很轻松的到时候输入这个相应的参数，就会获得基于那个模型所需要的一个结果。我们以这个 CMB 为例来解释一下。比方说，我们现在已有的NASA 旗下有一个软件叫 CAMP， 它是用来计算这个宇宙微波背景辐射能幅的。这个软件是基于 Fortune 90编译的，然后当然它还有一个是放在 PO 在他们网站上面，
这个网站的使用很简单，就是打开那个网站，输入相应的宇宙学参数这些，然后点它运行，它就会在他们的那个服务器上面进行计算，大概过一个计算过程大概15秒或20多秒，他们就会把这个结果输出出来。到时候它输出出来是包括数据和图像都会输出给你。所以呢，我就在这个网站上面输入了相应的，可以说是任选的宇宙学参数吧，获得了相应的一个能图值。这个时候我会有很多组这个相应的这个数据，用来训练这个神经网络。之后，这个训练好的神经网络，就像刚刚说的那样，就可以当做是一个数据库。这个时候，我再输入任意的我想要验证的宇宙学常数，就可以立马得到这个数据。也就是说，在这个对比里面，它计算出数据需要10几到20多秒，当然还是基于它的那个比较厉害的计算机的计算能力。而我训练好这个神经网络，在我的 PC 上面计算出来的话，仅用1秒，差不多就1秒的时间，就是可以看得出。哎，那你那种 NT 模拟能不能也是利用这种神经网络得到简化、加快速度？就是我觉得是可以的呀。对啊，就是 NT 模拟。也是可以。对，就是要看 NT 模拟，其实它是计算，它是以那个每个粒子为模型。但是这个就不一定有那种现成的软件哈。对，没有有没有现成的软件的话，好像是有一个叫 Gadget 的一个软件，什么2.0。就这个，比方说我们用神经网络，或许可以说在一个它是 NT 模型，做了一个一个盒子箱子模型，然后里面预设了初始有多少个粒子，然后再预设了引力和各种作用力，在经历了那个一段时间之后，形成了一个宇宙图像。如果运用在暗物质研究里面，可以说，比方说把它这个形成的这个宇宙的结构来然后我们来统计它形成宇宙结构里面那个小的暗晕、大的暗晕的比例，以它作为数据输出，这样我们是可以用来训练这个神经网络。先回到我们刚刚说的这里，然后这个 CAMP 的这个数值计算的原理是早在96年，这2位先生就已经做出了这个工作了。他们说到我自己做的这个神经网络，就是结构还是3层，这是很经典的神经网络的结构。然后输入端就是7个节点，分别输入7个宇宙学常数。然后中间层35个，这个是任选的，一般来说7个到8个。然后一开始我也选7个到8个，但后来发现这个计算精度不够，或者说那个所需要达到我想要计算精度的训练时间很长，然后我尝试把这个节点增大之后再取一个优化，就发现35个是相对来说训练所耗时最快的一个数字。那150个节点就是对应的能图值，就是那个从0到1500，然后每隔10个取一个点，就横坐标从0到1500，然后这边就是相应的神经网络这2个就是训练参数的原理。W 是阈值 ，B 是全值。所以这里 W 和 B 学习速率和误差，这个待会儿可以再详细讲，如果想要再了解。那么编译环境是在 MATLAB 下面进行。宇宙学参数我是选定了在一定范围内用随机选取的选取数据点，然后一共进行了3次训练。第一次就选了5组，第2次15，第3次30，对应的训练时间在那边，然后可以看到从15到30的一个训练时间是增加了很多的。我训练好了之后，我再随机选了3组新的宇宙学常数，输入到这个神经网络里面，然后再与这个 CAMP 数值模拟数值的结果来比较。这个就是结果。这个也就是 CAMP 画出的图是吧？那个蓝色线是 CAMP 画出的图。
然后红色点是神经网络画车图。那你是怎么对比他们在什么软件上画的？这是在 MATLAB。哦，他们的图的数据也有是吧？然后重新描点画。对。哦。然后这个是我们标准宇宙学模型参数下面的一个宇宙微辐射背景辐射能谱。然后看只训练5组的时候就只能出个大概轮廓，然后15组的时候基本能够吻合，就有一些数据点你没有照顾到，它就偏离的比较大。然后如果30组的话，它就磨得比较好。然后到时候就总结这个神经网络作为数据库的优缺点的话，缺点就是比较明显，就是它和传统的数据库是不一样的。不一样在于传统数据库它就是一样的数据，你就给储存下来，在你的电脑里，但它并不提供与模拟数值一样的数值集。优点就是运算快，像我刚刚说的，每台电脑只要有分享这个全值的阈值，那每台电脑都可以做。然后像我运算只用1秒钟，然后容量小，这个全值阈值的这个储存空间也就100K 左右吧。那么精准就对应于它的缺点，就是说，它虽然不提供一模一样的数值解，但其实数值模拟就已经不是精确解了，因为数值模拟。因为那个解析解才是精确解，数值模拟也是那个近似解，它在近似解的基础上面有浮动，就作为一般的研究者来说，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所以就是做出一个结论说，或许它有这方面的一个价值，可以探索一下。我想问，这个神经网络系统，它是不是通用的？就是说，我无论是做暗物质也好，做医学也好，我无论它是什么样模型，我只要知道那个全值阈值。对，没错，就是只要是大型模拟。就是 MATLAB 有这种包吗？你说神经网络的数据有这个包，但我是自己写的。你自己写的？对，就像那个师兄刚刚说到，就是不一定是暗物质，其他的都可以。阈值是你最后就是你好几组数据，这个阈值是最后你自己得到的，我没有听清。就是你最后那个阈值是你好几个数据放进去之后你自己得到的。对。你咋得到的？你咋得到的？咋得到的？就是，一开始，比方说我们输入一个既定的宇宙学常数，然后这个输出点其实也是既定的，是那个 CAMP， 就刚刚提到那个 CAMP 软件有的，就这是已经既定的了。然后一开始的话，这个每条线是一个像比方说每条线这个点，如果这个点输入是 x 的话，然后这个点代表是 y 的话 y 就等于这个 x 乘以它的一个全值加上一个阈值，每条线都是这样子。那么就是一开始我们是随机选的全值的阈值，然后从这里开始出发，这个根据这些全值阈值到最后得到的结果，得到结果了之后，就发现和原来预先输入的这个结果会有差嘛，肯定误差很大。然后通过这个误差，再在这边一个阈值训练嘛，就通过这个偏误差偏这个 w 来把它调整，进行一个迭代，相当于是，就是不断的调整，一个这样的过程。那这个工作的参考文件是什么样的？参考文献就是这个 CAMP 网站，它应该是 NASA 旗下的一个专门做宇宙微波背景辐射的一个网站。然后它同时它提供这个 CAMP 之外，它还提供了一个也是就是这个神经网络做
做它这个宇宙微波背影辐射一个数据库的一个软件，我没有看到文献，我只看到它有这个介绍，然后我就想自己也动手来做一个，看能不能成。那这个神经网络的你又去看什么？啊？这个神经网络系统你又去看什么文献？我用来干什么东西？看什么文献？看什么文献？哦，神经网络是很成熟的一个算法，10几年前就有了。就是。对，回头你把你的那个就是程序也截图。行，这 PPT 这神经网络的算法其实一开始是那个，包括注释一下讲解。行，就是下周4的时候。我大3的时候参加那个大学生数学竞赛，然后对数模竞赛，然后里面当时我就用了神经网络，是参考一本书，然后上面就有各种数模竞赛所需要一些模型，神经网络是其中之一。对，就是下周4我们可以再让他再详细的介绍。一个就是你把比如现在用神经网络研究这个 CMP 的这个几个文献罗列一下，把他们的当然主要的工作也介绍一下，比如重要的结论啊，给他们讲一下。另一个就是把你所做的这些细节也截图给我们看一下，是吧？包括比如怎么操作呀，这个每一步这个截图，这样 PPT 让同学们可以了解更清楚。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再看一下，还有什么别人没做过的可做的东西，啊，然后下一步的话，可以到时候再看看怎么开展下一步的研究，因为首先你是要重复前人的工作嘛，掌握这个方法，然后再用古老的方法去解决新的问题，对吧？不一定，有时候不一定限于 CMP 嘛，在一些比较复杂的系统里面，比如生物啊，或者是金融啊方面的，也是可以考虑，但是一定要新。如果人家做过了的话就不行。所以这是好吧？下一次也可以下周4的时候啊，我们就是也在这里大概讲那么半小时左右，就是好吧？